大家好，欢迎收看量子频道，我是林少珍，我今天又要欢迎一位新同学，噔噔 ，Hello， 我的名字叫苏玉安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剪刀石头布，然后呢，用艾莎的芭比画，艾莎的芭比画，这画到手可以洗掉。然后有用我拿着这个我盾史莱姆这个。它是可以洗的，洗手的，因为都是用木瓜洗手乳做的，洗完了。所以，然后我们今天就剪刀石头布，谁输了就要画脸、画手。我们今天不画脸，不然这样子会有点画手就好了。好，剪刀石头布，我输他。然后我要自己选一个，我要选黑色。然后我要自己。好，看你快下面开始。好，刚才两对方在我们身上画的，就是我画的，就是他画的狗狗。今年呢，剪刀石头布，是我，你自己写的。好像现在赢的人先手牌子。我们玩什么奖？怎么奖？那我们一人得，我们每人都用黑色，好吧？不用黑色比较好，还是你要用蓝色？蓝色好了。来，这局我画，因为这个。你要画什么？我来帮你画。画哪一只？哪只？你要画什么？三角形。那指定先打开。我弄不进去了。是我手这个。我先去用这个。哎，不要不要不要！等一下我们。刚才我们选的那个。好。那三角形。这是颜色吗？是啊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还有我自己画的呢，我刚刚不是也有自己画的，我是三角形，其实这个麻将给大家看，你看画的，然后两个刀，刀石头布。我要画你打的，没有啊，赢的，赢的在输的，赢的在输。对，可以画。哦，可是要面对毛病。不要比赛，我们来自己画，我们选手。好，手看大家会画成什么？开始，哦，绿色。掉的，我把它遮起来。叠好了。不小心弄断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弄断了。我告诉你，换一个。哇，我就是这样子的。
画的那个神话学习。用一个爱心，不要用手表打油，我为什么用手表？然后冲。好了，现在给大家看一点这个小画面。啊，太棒了！看看吧，真棒，真棒。好的，那我先进行一下。等一下，看那个木瓜洗手里，就用木瓜洗手里跟沙子洗手。你先给他们看，走。好，等一下。如果喜欢收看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记